以一个电器用品而言的话，比如说像这个烤面包机，烤面包机最主要的功能呢，就是把电能转换成为热能，让这个热能呢可以把面包烤热、烤酥了，对不对？好，如果这个烤面包机，我们看一看它的这个使用的规格呢，我们会发现。它是一个200瓦特的电器用品，对这个200瓦特的电器用品而言的话，它代表的意思呢，就是它在正常工作的时候，如果使用的电压是100伏特的电压，那么流进去的电流将是2安培，因为功率、电流、电压之间存在这三者存在这个关系，所以你只要知道瓦特数这个功率，知道它的工作电压100伏特，你就知道流进去的电流是2安培 ，OK， 这样就出来了。好，所以一度电的意思就是1000瓦小时，1000瓦小时经过我们的计算，它会等于 3.6 乘以10的6次方焦耳，360万焦耳。希望同学们能对这个电的这个电能啊、电功率啊、电流、电压之间的基本关系能够更清楚一点。